这跟咱家没有什么太大关系，看点咱们有关系的，你知道吧？咱西岛呢，这跟他没什么。啥都能干，这啥都能干，这有一个就是照片是有的啊，就是那种照片，一会儿我们那个采叶就到，等会儿让他们给你拿采叶，拍个照片，稍微让稍微做。
我微信给你发一个价格表，这是张美是吗？我们专业的人给你开个照片。这个扫一下微信。你直接扫一下，或者加他都可以。这个三万八。所以你加完之后呢，我把详细的价格表发给你。深耕这个产业，实际上也是见证了这个行业。